好，欢迎收看音响世界，我是黄慧玲。过去这一周来讨论最热切的可能就是金宣体募到了2000万，开发字体的台湾字型设计团队原本只要150万，最后超标了13倍多。设计团队说，将近10年以来，台湾自产的中文字型不到5套，因为字型开发成本高，盗版又很猖獗，所以我们现在用的都是日本或香港的字型。金宣体代表着台湾自己的文字风景，散发汉字韵味。细心微调电脑上字体笔画的粗细，连角度也不能错过。这款由国内字型团队设计发想的全新字型，融合了黑体的简洁利落跟明体的温暖易读。这套新的字型叫做金宣体。金宣这个融合了黑体跟明体这风格，在台湾的市面上的确选不到这样的字体，对，那所以就觉得说这个风格是可以做的。那决定了那个构思之后，就开始要当然就是进入手绘，先从手绘开始去，因为其实我觉得就是字体要设计的美的话，书法的那个概念跟纸笔，你要认识那个纸张跟笔，然后所以就那手绘的概念也是要构思了非常久，之后确定了之后才到电脑里面开始进行电脑作业。中文字型设计繁复，要开发一套高品质的新字型，至少需要2年以上的时间，很少有人愿意投资。讨论的热度有，但是一直没有人投入做字，这是非常严重的事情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看不到台湾字型有任何新的字型出来。一个中文字有几万个字，应该是上万个字。那要怎么做到每个字都可以保持平衡跟它的美观，是非常非常难的一件事情。强调保留汉字的韵味，要描绘全新的台湾文字风景，金宣体透过群众募资，没想到才上线4天就募资达到2000万元，远远超过原先设定的150万目标。为什么会想用募资的方式来进行？其实我们其实思考过后以后，觉得我们可以在前期就跟大家讲这件事情，让愿意支持我们的负担我们的部分成本。所以为什么讲部分成本，是因为其实我们对于募资案件本身期许并没有那么高，所以我们定了一个相对我们觉得应该努力可以达到的金额。所以并不是说大家误会150万就可以开发一套字型，我觉得这很重要。募资计划获得广泛的讨论，也有许多设计物开始试用金宣体，包括设计师方旭中以及歌手刘若英的最新专辑，都可以见到金宣体的踪影。因为字型是很多广泛被使用的一个基础，包含美学。其实我们比较着重在这里，就是字型如何，因为一直以来其实字型被使用的广泛度，它的美学如果美感如果不提升，其实对于台湾本身设计业这样的影响，我觉得是相当大的。设计团队希望更多人重视台湾字型产业面临的困境，也期待能有更多资源愿意投入开发新的字型。